政府并宣布自即日起终止与所罗门群岛的外交关系，终止与所罗门群岛的外交关系。中华民国和所罗门群岛36年的邦谊，在9月16号晚上画下休止符，这回又是被断交。锁国是有一些政治人物，他们似乎比较关心自己的口袋，而不关心他们下一代。中国收买了所罗门的这些政治人物。那部长有没有比较具体的一些的证据来证明这样子的一个论述？友盟国家的那个情资的分享。那他们所掌握的非常的确实，但是涉及到这些情资的这个来源，所以我在这边不方便做说明。所罗门切断与台湾的邦交关系，转身拥抱大陆。外交部坚称对锁国外交转向早有掌握，可是就在断交前5个半小时，外交部次长徐思俭人才刚刚飞抵所罗门。所罗门机场接机气氛热闹又温馨，携命去交涉的徐思俭还送上大红包。This time, I'm going to announce more projects to help Solomon Islands people.释放利多消息仍宣告抢救无效。所罗门媒体岛屿太阳报在台所断交前预告最后的结局，指所国政府要驱逐台湾驻所罗门大使，理由是廖大使干预所罗门内政。记者也致电向所罗门外交官求证，驱逐我们驻所罗门的大使馆这件事情是有的吗？没有啊。你们在现场有感受到任何的异样吗？我们真的没有这种感觉啊。外交官员当时笑着说没有的事，但过几个小时，台所友好就变成过去式，挂在外交部的所罗门国旗也悄悄撤了下来。我方并要求所罗门也立即撤离其政府驻台人员。所罗门变了心，成了蔡英文任内第6个断交国，会不会造成骨牌效应？这仅剩的16个邦交国考验着小英。记者杨其浩、邵玉敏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